花莲受风种的木鳖果。我们用有机的环境加上仿真栽种的方式，才能够培育出颜色这么漂亮、这么健康、自然的木鳖果。在台湾，我称它为地表最强的果实。木鳖果的食用素是一般番茄的75到83倍。哇，我们吃的属桂这个木鳖果、木鳖叶，整株都是可以食用的，真的是很棒。它的气味很棒。我希望呢，在台北这个地方能够一直持续在做推广，让大家知道木鳖果它的营养成分跟好处在哪里。那我原本当时的发想很简单，就是把大面积栽种的鲜果全部呢都浓缩到一个小小盒子里面来。原生好物，守护你的健康，让你看得更远。